女士，您是不是在找孩子？你是？我现在严重怀疑您所带的孩子跟您的关系。你说什么？我有些话想要问您。你没有这个权利吧？想玩这个吗？来，1、2、3，坐好坐好。你看，现在滑过去，好不好玩？来，下来，再玩一次。你为什么要每天把他反锁在房间里？为什么不让他与外界接触，甚至把他关在柜子里？什么柜子啊？你知道我的孩子在哪里啊？我警告你啊！如果我的孩子有个3长2短，我一定会找你拼命的。来，你看，看到了。这帮人，来，叔叔抱你起来，来。你呀，先在这儿等叔叔，叔叔去把那玻璃瓶收拾一下，好不好？宝贝，妈妈，宝贝，不要！不要！他有自闭症，他身上所有的伤都是他自己造成的。我有的时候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偏偏我的孩子有自闭症？我到底是做错了什么？老天要这样惩罚我？我前夫和他的家人一直埋怨我，说是因为我长时间在外面出差，缺乏对孩子的陪伴，才造成了孩子今天的病情。可是，我一直在努力的做一个好母亲，我努力的工作，拼命的赚钱，就是想以后，即便是我不在这个世界上了，他也可以像一个正常孩子一样生存。我努力的把他培养成正常人。我知道，这对他来说有些苛刻，但是我也没有办法。女士，我觉得你现在的精神有点过于紧张了，这样对你、对孩子都不是好事儿。你没有打算把他送去特殊学校吗？特殊学校，刚开始并不知道他有自闭症。我把他送到了普通的学校，但是很快他就被孤立起来，而且常常因为害怕而大叫。有一次，他的过激反应直接伤害另外一个小朋友。从那以后，他再也不愿意去学校。特殊学校，我更不敢送他去。我宁愿自己对他狠心一些，也不希望别人看不起他。可是现在的当务之急是要让他与外界接触，或者去寻求医生的帮助，不然你现在出差把他带在身边，他不是更危险吗？你看看他身上的伤。你别说了，就算你们所有人不理解也罢，他是我10月怀胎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我所做的一切都只是为了保护他。他没有沟通能力，也没有别的小朋友那样表达能力，我不能让他受到伤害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你不在的时候，他就自己躲在柜子里把自己藏起来，你难道不想知道是为什么吗？那是因为他害怕，害怕。其实我也害怕，我很想理解他，到达他内心的那个世界。可是
他就像一个外星球的孩子一样，跟我隔了上万光年的距离。女士，我觉得以目前的状况来看，还是很有必要送他去特殊学校的。我正好有一个同学就是做特殊教育的，我可以去找他帮忙的。抱歉，我不能轻率地相信你所说的。也谢谢你们的帮助。可是女士，马总，这次事情我不追究你们酒店的责任，你就应该感到万幸了。请您不要插手我的家务事，可以吗？我们明天见。老板，我觉得不用多此一举了，他不是没闹事儿吗？等他走不就完了？您那也别管这事儿了，万一又惹出什么事儿来，咱可吃不了兜着走。不行，这件事情既然已经被我知道了，那我就不能不管。一个孩子自我封闭就已经够可怜了，还要强行和这个世界隔绝，我看不下去。我同意。你当然同意，他说什么？哦，你说什么呢？没事没事没事，还乱说呢干活去了干活去。孩子呢？在柜子里。好的，你们先出去吧。你小时候一定很好看吧？刚才你说到孩子与世界隔绝的时候，突然就好认真，就像你也有童年阴影一样。我也不知道，那算不算是童年阴影？不过我小时候真的很孤单，也很寂寞。那个时候妈妈很忙，总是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。有一天我偷偷跑出去玩，结果迷路了。你去哪里了？妈妈找不着你。大雨妈妈，以后不许乱跑了，好不好？走，我们回家。走。妈妈，我要跟你一起去。小可爱，妈妈要去上班，你要乖乖在家待着，好不好？小可爱最乖了。走，进去。
再后来，妈妈出去加班，怕我又走丢了，就把我一个人反锁在家里。那个时候真的觉得很孤单。我常常一个人看着窗外的蓝天、白云，还有阳光。我总是想，要是能有一个小伙伴陪着我，该有多好。可是我总是一个人在家。其实我特别想拥有一个无忧无虑又自由自在的童年。这么一说，我的童年还是挺幸福的，每天活得自由自在，没事就去我们的热带雨林里瞎玩，喜欢把自己摊成一个大字，享受着无拘无束的大自然，那种感觉真是非常的奇妙。那你真的是很幸运。不过呢，你的孤独已经是过去式了。以后，你有了我，你想孤独都不行。随时给你烤。哎，我真的发现，你这个人的优点，全在一张嘴上。我的优点可多了，人帅，嘴甜，心灵美。你以后要是没事儿，去我们热带雨林散散心怎么样？好。今天阳光真好。孙茜，怎么样？马总，老师一直在里面呢，我在这儿等着呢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去忙吧。嗯。你们，这是谁呢？妈妈哭。妈妈经常抱着你哭吗？妈妈不哭啊，不哭啊。
疏于陪伴孩子的话，其实是一种错误的观点。就好像是我们自闭症领域所提出来的关于冰箱母亲的概论，已经被学术界证明是一种谬误。所以我建议您可以多去看一些关于自闭症方面的书，这样可以多去了解您的孩子，也可以更好地了解您自己。老师，您说我是不是错了？我一直想把孩子像正常孩子一样培养。不管他是成为原来的样子，还是您不断地让他去适应新的生活，这都是需要你们父母去做的。但对于我来说，这是无解的。我的建议是顺其自然，加以引导。就好像是自闭症很多孩子都拥有独特的天赋，这些天赋就像超能力一样，他们都将会成为他们将来赖以生存的技能，他们都会受社会尊重的。其实他真的很聪明，各种复杂的拼图他都能很快的完成，就连夏雨欣给他的魔方，他都能够在很短的时间内就玩得很熟练。女士，我真的觉得像他这个年龄的孩子，开心才是最重要的。谢谢你们，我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给他一个舒适的空间。自闭症的孩子学会社交的能力是有可能的，但这要求他们从头开始学的东西，甚至要比常人学习的还要多。所以他们要求拥有独特的技能，而且也要求拥有独特的父母，也是强大的后盾。所以我建议您带他去一个特殊学校，给他一个舒适宽松的环境。放心吧，我回去就去给他找学校。对的，也许只有我相信他，他才能更好地相信自己。对。呀！我是这个县长，你是谁？你愿意做我的队友吗？笑什么呀？宝贝，告诉妈妈这是什么？我妈妈，星星。他是来自星星的小孩，我们俩现在是队友。你看，让你等1-2分钟。宝贝，以后妈妈都会陪你看星星的。妈妈，星星。宝贝。马总，您别送了，留步吧。别客气。这次的事情真的很谢谢你。你最应该谢的是你自己，你太辛苦了。以后的路还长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，可以随时来找我们。对，找我们就好了。谢谢。啊，对了，这个送给你。还有你喜欢的拼图。我们谢谢叔叔阿姨。谢谢。画。送给我们的吗？给你。你教的吧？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虽然不会说，
但他这话是在谢谢你们。哎，你不觉得很像结婚照吗？超能力？好了，马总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要乖乖听妈妈的话哦。跟叔叔阿姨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小超人。拜拜。来，宝贝，来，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你确定你没有骗我？老实说，上次是不是因为低血糖晕倒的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当然是因为这个才晕倒的。你不会真的有超能力吧？你真应该好好去医院检查一下。我要是真有超能力啊，第一件事情就是把你踢出地球。我一定会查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的。夏一翔，可爱只能是我的。对了，赵总，之前你和马总让我负责应对夏侯银行检查的事情，我在各个部门都审查了一遍，发现了一些问题。我正要跟你说这件事情，银行的审查已经告一段落，员工的评级也就跟着下来了。你在巡查时候的意见被马总作为重要的参考。赵总，你应该也看到了，在我的报告还有员工评级的对比，这餐饮部的问题可是最大的。没错，所以我打算亲自去解决这件事情。因为餐饮部的人际关系比较复杂，你才刚来，有很多事情你还不是太清楚，所以交给我吧。不是赵总，我觉得餐饮部的问题啊，还需要我们内部开会解决一下的。你放心，这段时间你也辛苦了。公关部总监的位置，我可一直帮你争取着呢。不过，夏雨晴这次的评级好像还不错，看来马总对她还是比较信任的。夏行，哎，马总，这么能喝，又喝了一瓶啊？拿着。你知道一瓶高档红酒和一瓶普通红酒相差多少吗？马总，你这太难为我了，我又不爱喝红酒。目前呢，你能在国内上看到的红酒大概有4种：国内地下厂商生产的假红酒，国内正规厂商生产的真红酒，以及原装进口红酒到了国内以后变成的散装、罐装红酒。还有就是真正的原装进口红酒，这每一种红酒的价格都相差很多。前3种先不说了，我们酒店全部都是原装进口红酒。为了保证它的口感，我们从包装到运输都极为严苛。所以，你知道他们从中之间的价格相差会有多少吗？所以这意味着，如果有人以次充好赚取其中差价的话，那……对。而且我对红酒有过一些研究。其实红酒除了从口感上来分辨它的真伪以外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它的外包装。就比如这个条形码，每一瓶原装进口的红酒背面都有一个国际条形码，每一个条形码的第1个数字都代表不同的国家。比如说，美国是0，法国是3，中国是6，智利是7，西班牙是8，澳大利亚是9，还有瓶身数字以及日期标签等一系列的东西。你是说我们酒店的酒有问题？餐饮部的事情你不知道吗？我听说了，
但是没想到会这么严重。马总，这件事情跟高雨欣绝对没有任何关系。怎么这么肯定？我虽然来酒店没多久，但是我这个人看人还是一看一个准的。高雨欣那人一看就是很死板，而且因此还得罪了很多人。你放心吧，这事儿绝对跟他没有任何关系。可越是这样，我才越担心。你是担心他的脾气被人利用？听说你这次的评测都还不错啊。那当然了，各项 A+。所以马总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回到第一助理的位置上？韩元斌最近发现了一些餐饮部的问题，餐饮部的事儿呢，会牵连到市场部，所以我觉得最近酒店会有一些人事变动，到时候通知你吧。好吧，这件事儿要不要我帮忙？需要的话告诉你。这小马总还真是不可小觑啊！高总，不要有抵触情绪。就算问题不是韩元斌查出来的，餐饮部的事情还是要解决一下的。我怎么会有抵触情绪？我只是抵触你而已。餐饮部的问题自然要解决，不过我倒是希望韩元斌真有本事，去好好彻查一番。我一定会好好谢谢他。那很遗憾，看来你只能谢谢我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韩元斌刚到 JR 没多久，这么多事情他忙不过来。他已经给马总建议，因为餐饮部的问题比较复杂，所以由我亲自解决。什么？你？对，所以希望高总可以配合。你来接手解决餐饮部的问题？哼！赵清风，你知不知道，餐饮部最大的问题就是你？高总啊，说话要注意分寸。我们平常市场部跟餐饮部交集的确很多，但是你也不能血口喷人。我血口喷人？哼！从市场部到餐饮部的利益链条是怎样被操控的？赵清风，你心知肚明。高雨欣，我希望你清楚，现在出问题的是你餐饮部，该负责任的也是你。高总，可能需要你暂时停职，然后把餐饮部所有的问题汇总，给我写一份书面的检讨。不必了。原本以为小马总来了会有所改善，没想到依然如此。赵清风，我告诉你，你真的不必大费苦心的想要除掉我，更不必停我的职。JR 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我也不抱什么希望。我辞职。那高总可得想清楚了。你放心，我想得很清楚，我立马就走。我的时间很宝贵，我不愿跟你这种小人在这儿宫斗，更不愿在这种藏污纳垢的地方多待1分钟。夏雨晴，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我们的 Superstar。怎么了？今天没通告？少来啊！你是不是躲着我呢？怎么可能呢？那好啊，晚上陪我吃饭。吃饭？我说您能不能注意一下您的身份？你不怕传出绯闻什么的？我才不怕呢。怎么，你不愿意啊？哎，我
我可是听说你现在呢，正处于一个会不会被调回第一助理的关键时刻。怎么，要不要我给你加一条投诉啊？您别添乱了，行吗？啊，大小姐，我去还不行吗？这就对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呢也不是那蛮横不讲理的人，我其实是想提前给你庆祝一下。谢谢啊。晚上8点见，啊！哎，少干点活啊，别把自己给累着。高总，您稍等一下。马总，您真的不用再说什么了，我不会再改变主意的。高总，马总，您知道的，在酒店大堂要发生什么事情的话，对酒店影响不好。高总辞职，他的交接工作已经做成了资料，交给了他的秘书。滕总，您觉得谁来接替他的位置比较合适？赵总，之前韩元斌来给我交接工作的时候，确实也说过，他刚来 JR， 所以需要您的协助。餐饮部一些重要的问题，我都交给您来解决。当时您也跟我沟通，说的是会先让高总提交一份申诉报告，所以我很奇怪，为什么他会突然离职呢？马总，您才刚来没多久，很多事情您还不太清楚。这个高总啊，平时工作的时候就马马虎虎，不求甚解，所以才导致餐饮部出现了这么多的漏洞。我呢，就是说了他2句，让他写一份申诉为自己辩解，结果他就接受不了啊，觉得这是挑战他的尊严。马总，高总的确是这样的人，平时就喜欢高高在上，受不得一点委屈。是啊，高总的脾气就是黑白太过于分明，跟他相处起来压力很大的。所以我听各位在座的意思就是，餐饮部所有的问题都只在于高雨欣个人身上，是这样吗？马总，高总这件事情，他既然是餐饮部的总监，餐饮部出现了问题，他理应负责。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当务之急应该是赶紧找一位熟悉 JR 的老员工来接手，并且最好是餐饮部的成员。这个职务事关重大，我需要好好考虑一下。哦，对了，马总，袁斌自从来了 JR 之后，为酒店的评级还有审查都做出了不小的贡献。我觉得公关部总监的职位比较适合他。以韩元斌的工作能力和人脉资源来说，他确实很适合做公关部总监。好，这件事情就由赵总安排吧。韩元斌有国际背景，他能够给咱们酒店带来一些国外的先进的管理理念，确实是我们公关部总监的最佳人选。现在餐饮部总监的位置一直空着，您有没有考虑让袁斌也暂时接管餐饮部呢？好吧，在我们找到合适的新任餐饮部总监之前，就先让新任的公关部总监韩元斌先生暂代这一职务吧。哎，没想到高总就这么走了。对啊，高总虽然平常看着严厉一些，但我就喜欢他直来直去、行侠仗义的性格。你们一个个声音都小一点。高总这事儿没那么简单，我不相信就韩元斌那一个报告啊，你怎么看？我没想法。夏哥，你怎么会没有想法呢？感觉酒店马上就要出大事了。是啊，感觉要出大事了。你们几个还在这议论呢？哎，我们走吧。韩总现在是双料总监了，怎么着都有自己的办公室吧？有空来员工休息处。怎么，对我做总监有看法？
那可不敢。只是高老大走了，这以后的餐饮服务可就堪忧了。哥，你不是马上做回马总的第一助理了吗？跟马总提提意见，不要让某些人居心叵测，钻了空子。恐怕这第一助理的位子啊，落不到你夏哥的头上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怕你着急啊，我就替你先问了马总。马总说暂时不考虑这个。对不起了啊，你只能空欢喜一场了。牛什么呀？还真把自己当韩总啊？话不是这么说的。现在临时应对银行下户检查，巡查各部门，这权力已经是钦差大臣了呀。哎，还有啊，他现在还督促各部门整改，这不是拿到尚方宝剑了吗？现在呀，又升职成为公关部总监和餐饮部代总监。哼，这个韩总管呀，真的是深得马总的心呐。马总也真是的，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位置留给他呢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个韩元彬刚来酒店不久，和各部门的人都不熟，所以啊，马总一定是认为他能够最大程度的做到客观。夏哥，那要这么说，你可惨了。哼，我行得正，坐得端，怕他啊？夏雨行，陪我出去一下。都怪一不小心和你产生交集，在海时光编剧，编了好多剧情，心里的天平慢慢偏移，从看不惯你到变清晰。想在你世界里刻下我的印记，要用多少力气，爱才能被允许？好看吗？这个？我看看。好看啊！好看。走啦，什么眼光？走啊！马总，看电影的时候吃爆米花。啊，吃完了，可以聊工作了吧？嘘，看电影的时候不要说话。可是马总，你不……嘘，看电影别说话。你干嘛？霸道总裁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今天一天了，我一直在跟你聊工作的问题，你就一直打断我，一直不许我说话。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这几天呢，确实很累，也很辛苦。嗯，高总的事情也让我很心烦，所以我不想要一直聊工作。你呢，各项表现都这么好，都是 A 加，我也带你买衣服、逛街、看电影了。你知道的，我要的并不是庆祝，只是我工作这么优秀，咱们俩的赌约是不是我赢了？问你呢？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每天这么努力的工作，就只是为了赢这个赌约吗？那当然了，要不然还以为什么？你工作这么长时间，难道这份工作就没有给你带来任何的乐趣吗？乐趣？那当然是赢了之后的快感了。所以你一点都不喜欢这份工作，只是为了想要争这口气，我可以这么理解吗？当然不是了。那是什么？哎呦，你先别跟我说那么多，反正现在就是我赢了，你不许给我耍赖。可我认为我还没有输啊。你2个月的时间还没到。哼，就知道你有后招，就知道你没那么容易认输。
所以才到现在都不把我调回去。知道我为什么不把你调回来吗？我哪知道啊？我的天空突然落下这脆弱的雪花，飘在我心上，和我一起融化。狼狈不堪的人，在孤独的分岔口挣扎，很快到终点了，能让你停下吗？该怎么说才靠近我？我们之间永远留下空格。也许我们是乘客，需要慢慢去懂得。爱像一班长途列车，危险时候互相拉扯。